下辈子谁还认识谁，我们一起来听。人这一生，富裕也好，贫穷也罢，都长不过百年，风光也好，落魄也罢，都活不到永远。谁也不能死而复生，谁也不能青春永驻，闭上眼就是长眠，躺下去就是终点。此生无论你遇见了谁，都是命中注定的缘分，既相遇就珍惜，若相伴就别散，因为一辈子太短，过着过着就没了。下辈子谁还认识谁，再也不会出现，再也不能碰面。这辈子于千万人之中遇见了该遇见的人，无论与你什么关系，不管最后结局怎样，能遇见就足以，留下的用心对待，离开的给予祝福，感恩来过一场，从此铭记心上。这辈子遇见家人，我们感受亲情的温暖，遇见爱人，我们体验被爱的幸福，遇见朋友，我们知道友情的真诚，遇见路人，我们明白什么叫无缘，遇见过客，我们懂得什么叫错过。这千千万万的人中，能一直陪伴的定是感情深厚，能一直同行的定是相互在乎。无论他们有什么缺点，不管他们是不是完美，都要用一颗包容的心对待。能好好说话，别出口伤人；能掏心掏肺，别谨慎防备；能真心对待，别欺骗伤害。一旦错过，找不回来；一旦失去，再无关联。这辈子别去怨恨谁，下辈子谁是谁的谁。疼你爱你的人来世不会再见了，别惹他们流泪，让自己留下悔恨；伤你骗你的人来世不会再见了，别对他们记恨，让自己活得疲惫。把短暂的人生和宝贵的时间全都用在美好的事情上，才能快乐。这一生匆匆而过，下一世不会再有，永远不要去责怪生命中的任何人。伤你也好，害你也罢，爱你也好，疼你也罢，都是仅此一次的缘分。下辈子谁也不是谁的谁，想见也见不到了。下一世谁也不会记得谁，想爱也没有机会了。此生唯有两个字，珍惜。